有美国空军上将在公开采访中首度谈及了美军预警机对歼20探测失效的问题。一起来看详细情况。Hello， 各位老铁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美国太平洋空军司令部司令威尔斯巴赫上将这几天存在感颇高，起因是他在一次论坛上爆料了歼20战机在东海地区和美国 F-35战机的交锋情况，引起了网友的热烈讨论。不过，同样是在这次论坛当中，威尔斯巴赫针对歼20战机的威胁，特地的提到了他战区下辖的4架 E3 预警机面临的问题。他认为这些大龄的 E3 预警机已经是老化严重了，对于中国空军的歼20战机已经失效，不能发现歼20的踪迹，这就导致在战场上 E3 对于歼20战机的到来浑然不知，可能有被击落的风险。E3 预警机是美国空军现役的主力预警机之一，从1977年首架生产到1992年生产结束，一共有68架 E3 进入美国空军内服役。目前，美国装备了31架 E3 预警机，这种预警机最年轻的机龄已经是30年了。放2020年代来说，虽然说性能强大，但是对于隐身战机难以识别和有效探测。毕竟 E3 搭载的是传统 S 波段的大型机扫雷达，根本无法在数百千米以外发现歼20战机，这对于 E3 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隐患。实际上，要论性能，中国的空警500预警机在技术上要领先 E3 一个时代，其搭载的机载大型有源相控制雷达是美国现役所有预警机都没有的豪华配置。这也是威尔斯巴赫上将在论坛中反复提及空警500搭配超远程空空导弹组合成杀伤链战术的原因。当然 E3 相比其他国家的预警机来说，确实是一款性能不错的预警机，搭载一台 AN/APY1 或 AN/APY2 雷达，可以探测300至600千米不同高度、不同大小的空中目标。但是这仅仅是针对常规战机，针对歼20战机的探测距离将大打折扣。外界认为歼20的 RCS 为 0.01 平米之间，而 E3 对于10平米 RCS 左右的空中目标探测距离在300至400千米之间。以此类推， E3 能够在100千米左右的位置勉强发现歼20战机，但是在这个距离 E3 已经被歼20击落数次了。歼20的有源相控阵雷达在400千米就能发现 E3，即便是用红外探测，也能在100千米以外的无压力发现 E3。而且歼20的霹雳15空空导弹射程就达到了150千米以上，对于 E3 这种薄皮儿大馅儿的目标，比战斗机好打多了。直接在 E3 发现歼20的有效距离外，用偷袭的方式打掉 E3 完全无压力。不过，对于 E3 威胁最大的并非歼20战机，而是搭载了超远程空空导弹的歼16战机。威尔斯巴赫上将之前就强调过，空警500搭配超远距离的空空导弹构成的杀伤链是美空军研究的重点。根据美媒的透露，中国空军目前装备了一款远比霹雳15射程远、威力大的超远程空空导弹。估计这种导弹采用了比霹雳15更强的发动机和更多的燃料冗余，个头比霹雳15还要长 50%。这种导弹射程达到了史无前例的400至500千米，就是专门为美军预警机、加油机等大型飞机准备的超级武器。而由于这种导弹体积太大，空军只有歼16可以搭载，因此性能更强大的空警500可以发挥雷达优势，从超远距离探测到 E3 的存在，同时引导歼16对其进行超远程的斩首行动。一旦空警500锁定 E3 预警机，歼16便可发射超远程导弹，而超远程导弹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接收空警500的数据链，通过空警500提供的 E3 目标信息，从数百公里外向 E3 进行超音速打击。到达末端后，霹雳 XX 导弹将会自主打开雷达导引头，对其定位追踪和进行最后的攻击。因此，凭借我国先进的预警机的后发优势和空空导弹优势，可以在非常规交战距离上给美军的大型飞机造成致命性的打击。这一点对于美国空军的影响是非常重要的。美军的战斗机和轰炸机只有在战时
就不可能从伊尔岛链的基地起飞。火箭军会优先处理掉这些射程之内的美空军基地，故而美国空军只能从数千公里以外的本土和第三岛链派遣战斗机和轰炸机。但由于油料的限制，导致距离过远和情报获取能力的不足，美军势必要派遣加油机和预警机，为其提供油料和情报支援。战机和轰炸机油料不足，将会导致其无法飞抵目标区域，而缺少情报感知就相当于盲人作战，还有被偷袭的风险。这在战略上和战术上都是行不通的。因此，如果美军的预警机和加油机被我军超远程打击摧毁，这将导致美空军的体系作战沦为空谈。这也是为什么威尔斯巴赫上将强调美军如何破解中国空军远程杀伤链是当务之急的原因。他们显然已经意识到了这一问题，而我们要做的则是巩固强化现有杀伤链，让美军尝试找出弱点并将之破解的行动沦为空谈。